公子与黎明夏也认识啊，这是我的新找的跟班。凤清浅还真的认认真真的点了点头。什么？公子居然去做了你的跟班？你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，或者有什么把柄抓在他手里啊？你是不是喜欢他？你胡说些什么？呵呵，要不我把他许给你？好啊，真的吗？嘿嘿，自然是假的。伸手就要掌掴他，凤清浅一把按住他的手，动他一下试试。轻轻一使劲儿，我的手！以后你再敢动他一下，卸你整个胳膊。说完，推搡着明优便去了。明优有些不情愿，你干嘛？推我干什么？我自己会走。你把他胳膊弄折了，虽然解气，回头我可又要惹上麻烦了。谁敢给你找麻烦，我自会收拾他去。他的女人还能被欺负了不成？他做这一国之君有什么用？算了，你也是因为我，这麻烦想躲也躲不掉，随他去吧。他们敢这么欺负你，你还再三退让，这可不像你。我倒也不是怕他们，是顾虑着我太奶奶。太奶奶年纪大了，我总不能三番两次的给她添麻烦才是啊。可有些人不是你退让就能解决的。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倒是你来这干什么？可别说你是正巧路过。不是说好给我端茶倒水，捏肩捶腿的吗？怎么才去了1日便躲起来了？今日不过是特意来揪你的。明优摇头，我不是跟你说我不去了吗？要杀要剐随你的便。既然你不去，之后我来了。什么？既然你不愿意去做奴婢，我只好委身来做你的护卫了。以后我便是你的护卫冷妻。天底下还有这么贱的要求的？常言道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他估摸着这死变态一定是在打什么主意。明优瞪着他，生出一种这货阴魂不散的感觉。为什么总是缠着他？总觉得他有一种不可告人的目的。明优更加不想要他了。